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泡泡。上期视频我们讲到大鹏半岛的4条游玩路线，今天我们就来详细讲讲我最推荐的这条路线——菊钓沙、杨梅坑到鹿嘴山庄。首先，我们要知道这条路线最精华的是鹿嘴山庄的人鱼洞，其次是杨梅坑到鹿嘴山庄的滨海公路景观，第三才是杨梅坑和菊钓沙的沙滩，第四是杨梅坑和菊钓沙之间的野沙滩。现在我们分清楚了游玩的主次，接下来我们就聊一聊大鹏半岛的住和行。大鹏半岛距离市中心还有一定的距离，所以我们先讲交通。从深圳市区自驾到菊钓沙需要1个半小时。每年4月29号以后进入大鹏半岛的车辆需要提前预约。如果你是坐高铁过来，也可以在深圳北站乘坐111路公交车到大鹏中心，打车或者换乘 M274路到杨梅坑。我个人建议大家可以先到杨梅坑停车或者住宿，因为这里住宿和吃饭的选择会比较多。这是快艇和观光车的搭乘点，现场买票即可。以我这次的旅游为例，从杨梅坑出发，乘坐30元的快艇，感受一下5分钟的速度与激情。大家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帽子和随身物品，因为真的很快。快艇会停靠在鹿嘴山庄的山脚下，从这里到鹿嘴山庄景区入口还需步行15分钟，但下船你就可以看见一片很漂亮的海。不远处还有一片野礁石滩，很适合拍照打卡。近沙滩边的海水透亮的不像话，而且海水很浅，大大小小的鱼肉眼可见。如果你不赶时间，可以在旁边的商店买一个渔网，体验抓鱼的乐趣。走到景区入口，我们就可以花5块钱乘坐观光车到鹿嘴山庄，然后步行10分钟就能到达美人鱼打卡地，不用走回头路。打卡完美人鱼洞后，直接往前走，会有一条小路通往回杨梅坑的观光车搭乘点，只需花13.8元就能乘坐这粉色小车欣赏滨海公路的绝美海景。建议大家坐在最后一排，体验感真的很好。回到杨梅坑，我花30元租了一台小电驴，老板喊价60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砍价。骑着小电驴就可以一路玩到菊钓沙。当然，大家也可以选择坐公交或者步行，沿途会有很多景美人少的野沙滩。在菊钓沙旁边有一个浪奇酒店，里面的海上步道真的很美，可以进去游玩。如果不知道怎么走，可以问一下里面的工作人员，他们都会很热心的为您解答。打卡完这里，我们就可以去菊钓沙吹吹海风，看看玻璃海，真的很惬意。对了，如果你是自驾过来，一定要记得区分公共和私人停车位。公共停车位首小时是15到20元，之后每个小时5元，一天60元封顶。而私人停车位是30元1个小时。以上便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您务必点赞关注。关于大鹏半岛的另外3条线路，我会在后期的视频更新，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蹲一波后续。旅行还在继续，攻略不断提供，祝您开心旅行，少走弯路。我们下期再见。